大家好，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。每到冬季稍不注意就会感冒，之后呢就会咳嗽。有的孩子连续咳嗽1-2个星期，让大人非常的焦急。今天呢，有一位妈妈就留言给我说，以前自己的孩子咳嗽的时候喝冰糖雪梨水是很管用的，但是这次孩子从开始咳嗽，他每天就炖了冰糖雪梨水，但是孩子一直不见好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那么今天呢，就来跟大家讲一讲咳嗽也有不同的原因，以及我们需要应用不同的食方。咳嗽比较常见的类型呢有3种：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和肺燥咳嗽。我们先来说第一种，风寒咳嗽。那么它通常跟风寒感冒在一起发生，一般呢会怕冷，有轻微的发热，鼻塞，会流清鼻涕，还会打喷嚏，身体不出汗，嗓子痒而咳嗽，有白色的稀痰，舌苔是比较薄、比较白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不能用梨水，为什么呢？梨它的性味偏凉，受寒之后再喝梨水，这不是寒上加寒吗？咳嗽自然也就好不了。上面那个孩子呢，就是这样的。那我们该喝什么呢？生姜萝卜水。原料用生姜3片，白萝卜3到5大片，大枣3枚，蜂蜜30克。做法是将以上的这些材料放到锅中，加水3到4碗，烧开后转小火煮上25到30分钟，去渣加蜂蜜，再次煮开，趁热分3次喝。第二种咳嗽呢是风热咳嗽，它怕风发热出汗，那么有口渴咽干咽痛以及流黄鼻涕的现象，痰黄白而且粘稠，好像总是吐不干净，舌苔薄而且黄。这个时候呢就可以喝梨水了。如果能够再加上川贝、桔梗、菊花，效果会更好。咱们可以用材料：梨子大概100克，洗净去核切片；川贝母5克，把它捣烂；桔梗8克，菊花10克。把除了菊花之外的这几种材料放到水中煮上10分钟，之后再加入菊花煮上5分钟，去渣取汁，趁热服用。最后一种呢是肺燥咳嗽，经常发生在秋冬季节，常见的呢就是发热、口鼻发干、嗓子痒、干痛、干咳无痰，或者是痰少而黏，不容易咳出，舌头尖很红，舌质非常干，而且呢少津液。这种咳嗽和肺热咳嗽是非常容易搞混的，很多人会选择去吃枇杷膏之类的偏凉的食物，但是呢你会发现用处不大。因为呢，燥我们是需要去滋润的，这个时候咱们可以使用银耳雪梨汤。原料是银耳用10克，把它泡软洗干净；梨子100到150克，把它们一起放到锅里加适量的水一起煮，煮到银耳软烂，汤汁变得浓稠的时候，再加入冰糖15克，融化后就可以服用了。所以遇到咳嗽的时候特别是孩子咳嗽的时候，大家不要着急，不要慌，因为咳嗽它只是一种症状，身体通过咳嗽把痰液排出体外，它也是一种自我保护的反应。所以呢，我们不能急着说怎么把咳嗽快速的压下去，我们要做的是先分清楚咳嗽的原因是什么，再来选择正确的食物，才能够让食物发挥它最大的作用。那么今天的3个小方子，大家可以抄录下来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好了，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